今天非常高兴的来到你的家，来呀，我说的大事就是在这个时候，就是来到你的家，就是为了你们有传扬的教训的孩子们今天的教训就是第几课，就是第8课的教训。我们就是要开心的，因为我们还是要继续要听着教训的。今天的教训就是比较长，因为我们就是已经两个月时间了，都没有见面了。我都十分的相信的，就是你们在听的时候，就是非常开心的。我是在为你们好，我说的要把这个字要去掉了，新的，那这个就是我们之间的联系的，我们就不给别人说吧，因为这个只是，那这是什么？这是非常好美好的，这个对我们在家里的时候是有好处。那我们就直接要说到那个法语，就是有那个有俗话说，就是要直接要说那个内容。那我们就直接要说那个内容。那这个内容就是什么内容？这个是调节和摩西的律法，就是要给以色列的儿女要帮补的，没有别的。那我们就来说说这个话题啊。这个教训就是对那些人想要上去听上天的，就是谁的灵魂的要想上去听，不要进去啊！谁要遵守这个是条件，就是这个法律就不给你要遵守。那你为什么要进去啊？这就是我想问这个问题啊！你为什么要进去啊？如果你已经想开的话，就是你所做的都是不对，那就赶快要从那个教堂要叫你遵守那个是条件出来，赶快与这个教堂离开，然后就来到这个伊利你现在听着就是伊利的声音你在看电视记的时候就看到我的面，或者是关注那个互联网，就是看到我，这就是伊利那这个出埃及记第19章第3节。这个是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出来，请你们稍微等一下，因为这边好像有别的东西在出来。出埃及记第19章，那可以啊，那你们可以把它在屏幕上显示出来。摩西到神那里，亚法从山上呼唤他说：“你要这样告诉雅各家下以色列的人说。”这边话的就是强调，就是这个就是要告诉雅各家和下以色列的人说，就是关于这个是条件，就是说你们对那些其他的国家来说，这个就不可以再干涉啊。其他的国家就是那些英国人的、法国人、马达加斯加、中国人的、日本人。他们都叫做其他的国家，但是根据这个话，这个经上所做的说的就是以色列的或者是雅各的家，说的就是他们以色列的儿女我想爱这个人所信的是你们都看见了，且看见我印着将你们背上在翅膀上带来归我。如今你们若是在听从我的话，总说的我就是在万民中的所说的子民，因为全地都是我的。这边上帝的话就说，如果你们要遵守这个却要教他们要遵守，就是雅各家和以色列的儿女所以那些马国人、法国人或者是中国人的，他们要遵守这个，就是违背法律，他们就是犯罪。因为这个话就是写得很清楚那这个约是什么约？这个是
在生命记。那我先通过这本圣经的来查考，因为这个就是我们能节省时间了。这本圣经都经常长时间都没有使用过了。他可能都在背上了，就是要对人家说你为什么都一直都没有用过啊？那你可能说这本书是怎么背上了？我们都不知道这个本书有什么感情。这个经文是在哪儿？这个就需要查一查，因为我都把它忘记了。就是刚才是说什么来着？就是说这个是在哪？路吧，这个是在哪？我都已经好长时间都没有用过这边的圣经的。就是你要总说那个陆里点账，那不是这个，就是说因为他要把那个是调节，这个是给你们写的就是这样的，你们有没有记起来了？那咋搞了？因为大家都没有想起来了，我应该能把它想起来了。我们找到了，就在生命记第40章第13节，我终于能找到了，你们都看到。路吧，你今天好像没什么果子。那您说，那您可能是不是在给我们说话的，是在向我们教训的？我们就是一边要说话，一边要教训的。你们都知道那个老师要一定的要跟学生的要讲话，这个就是让你们能够了解。这个避免你们不说是这位伊俩是他脾气不好，伊俩不是这样的，但是非常的严肃，不接受那个不好的东西啊。他讲所吩咐你们的当受的约之是你们就是调节。再就是我们刚才在那个出埃及记的要说那个约就是调节和摩西的律法，这就是那个约这是只有以色列的你要遵守马的、加斯人的、法国人的、英国人的、俄罗斯的、美国人的、日本人的，不可遵守，因为他们都是其他的国家。这个是在强调，因为这个是不可以再遵守。这个是在诗篇，我们一起要听这个经文吧。这个路法是在哪？147章。那我请要听一下这个经文。他讲他的这是雅各，他讲他的奴隶典章，这是以色列的。这个话是非常直接的，非常明确的。这个就是现在在俄罗斯乌克兰的，就是用那些眼镜讲要讲是非常直接的。就是说他要把奴隶典章要告诉以色列的，这个就来说明的，你们的家人的，你们法国人都要离开。如果你坚持要下去要遵守的话，你就是违背法律别国他都没有这样带过，至于他的典章，他们向来没有知道。这话是很清楚，你为什么要知道？我就是你在盯着，在这个时候盯着我想问你这个问题，就是我想全国，你为什么要知道这个是条件？却你的身份不是撕裂的，所以有人教训你，都是在害你，都是在迷惑你，这是从魔鬼的道理。我劝告你要做出决定吧，要跟随你们要跟随谁要想要拯救你们的离婚就是跟着你们都看到的是对你们是好，只有魔鬼不喜欢的，因为魔鬼知道要打败他们的工作，还把人从魔鬼的手上要取出来，所以魔鬼对大多不喜欢的，因为他是魔鬼的敌人的。
全人都要被那个魔鬼利用了，就是要定那些魔鬼的道理。全你们只要知道。你们是怎么这句魔鬼一定要侮辱一下，因为他是要来拯救人的，所以你们千万别再听那些魔鬼，恐怕你们就变成了像魔鬼这两条经文的就是来说明的，这个是不给马达加在法国人的、科摩人的、中国人的、澳大利亚人的、阿拉伯。不给他们的中说，就是这个是条件和摩西的律法，这个要给以色列的要帮助这个要你要违反这个法律，你就是犯罪因为法律之前说这个就给以色列的要中说，却你要随便进去的话，你就犯罪，所以你知道要下地狱这是第一个情况了。因为只要有中说这个是条件都是要违背法律，那违背法律是什么？就是你所做的违背法律就是罪。我们来念下这个上帝的话，就是在约翰一书因为这个违反法律就是叫你犯罪约翰一书第3章第4节，约翰一书第3章第4节。犯罪的就是违背律法，违背律法就是罪对了，这边是话就是说犯罪就是违背法律因为违背法律就是罪。因为就是因为那些违背法律就犯罪，你违背法律就犯罪，这些犯罪就下地狱而且那些犯罪就不可以进去天上殿的，就是说那些其他的国家在遵守这个是条件都是在犯罪，因为他们都是因为违背法律，然后他们就下地狱了，因为在罪孽之下。所以你们不要被人迷惑了，这是上帝的话说的。因为不洁净的人就不可以进去天上殿了，所以你不要被人迷惑了。哥林多前书我们都是在要在宣告你们今天的话是对我们是非常非常有益处的，因为要教你的思念要打开这个话是真的不错因为有个话有宣告有话要警告你们别再糊涂，恐怕你下地狱因为聪明的人讲或者长起来，愚蠢的人就讲或者受害，所以你不要在那小贩那些愚蠢的赶快出来，就跟随一下。对那些有灵魂的要上顶上地顶上殿的，那一下就下令给你们赶快出来。你们既不治不义的人就不。那些不义的人就是那些违背法律因为犯罪都是违背法律就不长受神的国你们不要欺骗了，因为那些违背法律就是不义的，那就是不义的，那就是犯罪，你都是永不要去上帝那里因为你都可能是被那些宗教领袖迷惑了，你可能因为你是要其实是下地狱因为你是违反法律这是第一个。那我们就是过来以后我们就是来说这个违反法律是什么，那我们就是来说那个第二个教训的，我们要坚持要到30分钟就把这个教训结束了。那这个是条件和摩西的律法，只有在以色列的儿女的以色列的地方才能遵守这是第二条。假如说你在马达加斯加或者在法国或者在美国在澳大利亚在日本的在中国的在阿拉伯地区来遵守的话，这个就表示你是违反法律，因为律法直接说你才能遵守这是条件。我们来念下这个申命记你都要听听你这个要你讲得到的灾祸。申命记第6章第1节，申命记第6章
这是耶和华你们的神所吩咐的教训你们的诫命律例典章，使你们在所有过去的伟业的地上遵行的。就这个律例这个典章的，那上经就是说你在那这个就是天父耶和华来谴责，说就在以色列的所有过去的伟业的地上要遵行的，这个是不可有撤销的一条法律。就是说谁要违反这个法律就是要犯罪，那为了这个就是你们要坚持说我们必须要犯罪，因为你们所拜的就是假上帝，这个是耶稣所迷惑你们，他是要这样的，要教训你们的这样的撒谎。那这个是从魔鬼要说，从魔鬼的道理说是要遵守是条件，这从魔鬼的话，所以你们要小心。那我就跟你们说，要跟着一点，别再让魔鬼来害你们的。他们的已经很多人把他要下地了，你不要再接受他们的道理，要赶快要跟随一点。我们要去无双那里，我带着你们去那里，到天上殿的，到天父耶和华那里去，到无双那里去，你既不希望这样的吗？因为这个是真正的生活，我们都一起看见了，一起听见了。你为什么别迷惑你还是接受这样的迷惑那你这样的毕业，这个博士，这个教授，这个工程师的毕业，你都是。你怎么不能寻找这个上进写的清楚，这个就随便的。但是可是我要忙着那些谁有上要想去听上帝那里，要来到要一起站起来，我们一起走吧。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就在申命记第12章。这个就是因为那些教你们的遵守这个是条件，教你们的都是被魔鬼拆来的，为了迷惑你们的。一来的话是非常直接的，因为你们应该就是离婚的难得救所以赶快争取你们的离婚，别再让魔鬼来利用你们的，赶快与他离开，别要光看着你们能赚钱了，别太自私了，要想开了申命记第12章你们从活的于世的日子，在耶和华你们的列祖的神所赐你们的伟业的地上，要谨守遵行的律例典章，乃是这些这是律例典章，就是耶和华你的列祖所赐给你们的伟业的地上，要谨守遵行的，就是在以色列的要遵守着这个地上，只能遵守这个是条件，在以色列的不可以拿去法国遵守的，不可以拿去在英国遵守的，不可以拿去美国，不可以拿去中国，不可以拿去日本的，不可以拿去澳大利亚，不可以拿去到日本的，这是不可以的。这个话是非常清楚写的，那个字都写的那么大，应该不需要眼睛的看了。所以你都要自己看了，你所做的是怎么回事你都违反这个法律好多年了，这个就你都变成了一个犯罪。所以你们都总说这个是个条件，都每一个都能逃走。为了这个，我就跟你们说，你们要跟随因为那个宗教律师的都是要跟着你这个宗教律师不知道是怎么冒充出来的，都是你们都在主义之下，所以不要再跟着那些犯罪吧，要停下来，过了。你们的教堂都是有主义的之下的教堂，你们所敬拜的都是犯罪敬拜，你们都要看看现在所的地球的局势，别再犹豫吧，因为一来的话都已经
验了。我不是为了这个爆炸，为了这个事情都要开心的，但是为了这个话被应验了，让我们开心的，因为这个就表示我们要放回家了，放回家，因为要人就被拯救到呀。我说那里要你们在这个地球的人要被灭亡了，那我话都是被应验了，所以我们要开心的，这是按照上帝的安排，所以必须按这个程序来做，来信的。那这个话就是我跟你们说，就是天父也完了强调说不可以上见的，不可以加点的，就是说这个话一点一话都你不可以要改，你不可以改动了。因为这个话就是来说是不可以加点的，不可以上见的，所以你不可以有说是要把这个拿去到法国，拿去到英国，你要小心，你别要污蔑上帝的儿子，或者是来污蔑使徒们，因为天父也发要宣布来前进说这个不可以刚动了，谁来动这个话就是魔鬼，因为没有上帝的儿子来改动这条法律，因为耶稣来改动了，他又叫其他的国家来遵守，你们都被迷惑了，你还没有想开了，你这个时候要下地了，我就直接要下地啊！因为上帝的王国那个犯罪的人不可以进去，我们刚刚念了，别再像那个使徒们要学搞烹饪的，因为使徒们没有上帝大。因为假如说一个使徒要教其他的国家遵守是条件，在我们这个说话的时候，他们都已经下地啊，所以你要想想，你要考虑的清楚啊，你要了解你自己的路。申命记第4章，这是天父耶和华的颁布啊。我们一边在屏幕上面看到了，我们也一边听那个收音机吧，或者是在关注互联网。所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以加点的，也不可删减的，好将你们的遵守所吩咐的，就是要把你们的神的命令的。就是天父耶和华他就有吩咐说，你们不可以加点的，或也不可以删减的，因为我的我亲爱的耶和华说，就是亚伯兰的上帝来谴责说，你们不可以加，也不可以删减的。那你们为什么在马达加斯加来遵守的？你为什么你们在法国要遵守的？你们为什么在美国要遵守是条件？谁要教你们的遵守？这个是从哪里说的？那这个就是这个是从耶稣这个教你们的遵守，这个是条件。你所拜的上帝就叫你违反法律啊！你要想一想，你所拜的就是要反对上帝啊！这个就来表示你说你一向所求告的是假的，你也没有想开，你还是有什么话可说？就聪明的人讲话就站起来，愚蠢的人就往前说话。以利亚要来再罪你啊！那为了叫你悔改，你想要跟着耶和华，要跟着亲爱的天父耶和华你所拜的上帝就叫你犯罪，叫你有违背法律啊！因为这个表示你一直都要遵守那些要叫那个是犯罪呀，这个都来表示你有在违反法律，你所做的真的是一个非常糊涂的事情，要回来吧。这个教训的意义就是爱。第一，不要先把你下地呀，先要把你要转过来。如果你要继续要在这个条这之下走，你就会有得到惩罚。你就是没什么话再说，我的话就结束了。
第一个就是你不可以再遵守这个是条件摩西的律法。你定这个教训之后，就不要模仿，你要来到以利亚受洗礼吧。你不要再跟着那些宗教律序的犯罪呀，就要创造那些教堂，然后就自己说是个牧师，然后就叫人的呀要聚会在一起啊，就说我们已经不再犯罪，不再遵守是条件，这是魔鬼所做的，违背法律。却上经记着说，你们在里面，你们中间不可以分党。谁要信这个教训的，就要跟随以利亚，因为这个是以利亚的教训。从这个那年，因为约亚乌刷动作就不再犯罪，就是从1984年的。这亚乌刷的教训就教人的不再犯罪，因为以利亚开始要传福音的时候，就是亚乌刷的大事。他当年都别人的侮辱啊，就是一个说是假牧师啊，与他同在的时候就不再犯罪啊，就是说不可再遵守是条件啊，这是正道。那你要听这个教训的时候，就不要模仿，因为跟着以利亚到天上天了。如果你想要下对的话，那就你要坚持下去吧。因为这个就是真理啊。那在格林多前书啊，就是不可以要分党，因为亲爱的天父耶和华就颁布这条法律啊，在第12节格林多前书第1章第10节，弟兄们，我借着我们的主呀无数的名就说告着，劝你们都说一样的话，你们中间也不可分党。就是要信仰这个教训，就不可分党。这个从1984年的就开始要传扬这个道，不是你后面前冒充出来的，你就说是我们都已经了解这个教训的。只要一心的彼此相合，只要一心一意彼此相合，那要解释这个教训，就是到这里，我祝你们要得到我说的祝福，就是在这个第一个教训。所以我请大家都有想开，就在我说里面不可分党了。你只有信的时候，就是你有相信的时候，不可再总说是条件，那从此你就不要与以利亚要分党。因为你不能说是我们都不再总说是条件，确实还是要遵守死了，也不给遮住啊。因为你有这个道理，就是这个上帝的儿子他是一个犹太的身份，所以他就不遮住啊。那这样的道理就是来说明的是上帝的儿子就把主入啊，因为他是创造的上帝，所以他是不把主入啊，因为他是遮住了。那这个是太搞笑，因为我们都能说明的十条戒都被废掉了，所以你不要在这个十条戒的之下要做吧，这个是我们第9个教训的。我们一起祷告，为了结束这个，为了感谢天父耶和华，亲爱的天父耶和华，你的话就是永生的并且为他们拯救为了叫他们要转向到你那里，他们就不会要迷失了，或者不会他们都要被拆毁掉了，因为他们能够转向到你那里，就是你已经为他们都准备这个永生了，就盯着这个教训，你通过有亲爱的儿子我说您的就是你要拯救那些灵魂的能转向到您那里。我亲爱的天父耶和华，我尽力的要拯救他们，拯救那些灵魂的，就是能够拯救能转向到您那里。亲爱的天父耶和华，我尽力拯救他们的灵魂吧，我叫他们转向到您那里，永远的荣耀归给您的。我希望您都听我的答应我的祷告，我相信我说你听我的祷告，为了转向他们能来到这个神的王国，就是跟着以利亚一起去您那里。
我奉耶和华你的名字主持一切的祷告，非常感谢我亲爱的哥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门。我们今天的教训就是到这里就结束了，就是第9课的教训。那我祝你们有得到有收到保佑，下次再见。